各位寿星讲几句祝福的话。那有请我们的总裁。主持人还有我们8、9月的寿星哈。对。祝你们福如东海，寿比南山。当然是祝福各位啦哈，因为每一个人都有生日，对不对？好，只是在分布在不同的月份。那我想每一个月份来到这个世界的人都有他的任务啦，好，所以说8、9月的寿星，你们任务也很重，因为你们是夹杂在这个一年的中间呐，好，所以要扛起前后2个一个支柱，对不对？对。所以很重要的月份哈。那早上哈，真的很高兴来参与各位的这种生日会，但是我觉得哈，好像哦，好像什么人没少了，没有坐满呢。红台丁，红台丁。迄个做业务吼，就无迄个所谓的红台丁甲好天的分别咯。我是当客户来呢。好啊嘞。那这阵子哈我陆陆续续有到那个生活馆哈，也有看到几位同仁哈，我们新的朋友带到底下去做分享，那是对的。好，各位一定要充分利用我们的资源。如果说在办公室里面可能气氛比较冷一点，对不对？就把新朋友伙伴带到楼下去，空旷的空间，谈起事情来，心情也比较开朗，对不对？对。所以我也要求生活馆的，只要你们下去，一定要给你们奉茶，一定要把你们当是上宾，无论如何这个资源不要浪费掉，好不好？那当然在昨天我说到那个昨天嘛秋月给我的一个邀请函之后我就在想各位这阵子大家都有在调试，都有在调试工作上的一些状况所以我就想到说，想邀请我们那个最资深的美少女我们那个董科长来跟各位分享一下她在公司这段时间的过程。她本身从事业务业已经了30、40年的历史了我想说借助她几分钟的时间来跟你们分享她在业务上的一些工作的经验，分享她在工作上所遇到的这些挫折，她用什么样的心态去做调试。每一个人在工作上会不会遇到挫折？会不管是工作也好，家庭也好，这些问题每一个人一定会面对。但是面对的时候，如果你是处理的很好，处理的方法是得当的，那个问题就变成是一个助力。